一颗星，两颗星，三颗星。马林啊，瑞普提，你在干嘛呢？数星星呢。为什么？睡不着吗？是啊，今天很奇怪，就是睡不着。可是瑞普提，你不是去野营了吗？等一会儿我再去。马林，你闭上眼睛吧，我给你唱摇篮曲。你是觉得对不起我才没去露营地的？好吧，那就哄我睡觉吧，我睡着了你才能安心的去露营地呀。那我唱了。睡吧睡吧，我亲爱的马林，做一个美好的，我真的困了，谢谢你瑞普提，我睡了。快来马林，马林马林，快来呀。哇，太漂亮了。马林睡着了吗？哎呦，可睡着了，看来还做了个非常幸福的梦呢。朋友们，开始行动了。好的。再来一点儿。好好的，下来吧。到底带谁来呀？这么晚了还不来？帮帮忙！天哪，那是怎么搞的？朋友们，小娟，我们刚刚巡逻完，正在前往露营地。先别说这个了，刚才海莉来电话说，特里和马林在云坡出事情了，现在请大家马上赶往那边。知道了，大家快一点。绳子要松开了，马林，再使点劲儿！这肯定是在做梦吧？大家再坚持一下，救援队马上就到。大家快点！没事吧？我们没事。安爸，没事吧？真的是太惊险了。什么？那大家在露营地里等的特殊客人就是马林吗？我听马林说，他从小到大一次野营也没有参加过，所以就想带他来看看。原来如此。对不起，马林，不知道事情会变成这样。没事，虽然去不成露营地，但是你们的心意让我感到幸福极了。这样看来好像我们又有了一项新任务呢。大家都知道是什么了吧？哇，我竟然能穿行于丛林，原来这个就是山谷啊。太好了，马林终于可以去露营地了，谢谢你们。不客气，尽情的看吧，马林，这里就是布鲁姆斯森林。真是太感谢了，我这辈子第一次看到山呢。马上到了，前面就是我们的露营地了。太帅了。快来，马林。虽然晚了一点，可是跟我想的一样，今天的露营最漂亮，最特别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马林也来到了这里。马林，我真的没想到，我竟然能有如此奇妙又梦幻的经历。露营地比我梦里看到的更漂亮，谢谢你们。别客气，我们跟你在一起也很高兴。看那里流星。